你目睭是你裤襠吧是？偏偏着你弄死。较实在咯，那动路行动袂调咯，动袂调也袂去报道你。哎呀，你太无礼了，安怎叫人啊去生咯？唔是啦，伊是讲你目睭斗灵英子。哼，臭伊人拢无照你。透早叫出门心情爽快，一直摇一直摇。脚踏着三轮车，轻松又快乐。加减招呼，加减招呼。无论是加叫迄边三顶坡，也是要叫头一边太平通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喂，马连姐。哦，来咯。为着过三顿不惊风雨，一直走一直走。脚踏着三轮车，无少着艰苦。加减招呼，加减招呼。无论是东迄边高顶庄，也是要城来这边小南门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你这位先生啊，下午太多，要不要锁车？阿拉唔杀鸡啊！哦，要加拿两三四哦。喂，你说什么话？还不知道？人客啊，请你放心，绝对袂好斗啦。哎呀，耳康当我爱开口。想要顾家庭，唔通贫惰，爱忍耐，爱忍耐。脚踏着三轮车，无眠甲无日，加减招呼，加减招呼。无论是望甲迄边直航马，也是要树林这边摕酒茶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哦，来车。哪弄哪弄？若要吃无惊，爱着认真来打拼，来打拼。脚踏着三轮车，唔敢来摇分。加减招呼，加减招呼。无论是台中过几条路，也是要沿山迄边大龙凤。加钱阮拢无计较，加钱阮拢无计较。